这1个月可太疯狂了，我抿了18条鱼，21个王八，13个羊头，吃的那叫一个过瘾。本来今天还打算再来2条鱼，但是昨天有个朋友犯痛风了，疼得直打滚，那画面冲击力太强。我现在想起来还心有余悸。我这天天大鱼大肉胡吃海塞的，我也害怕呀。再这么吃下去啊，我也痛风了怎么办？所以今天吃之前，我先测一下尿酸，给身体把关。其实这台3诺尿酸仪还是上个月我老婆硬塞给我的，我当时还嫌麻烦扔在抽屉里了。我今天才发现，嘿，设计的还挺贴心，试纸插上就能用。哎，还行啊，不疼。采一次血能把血糖和尿酸一起测了。下面的数据是血糖，上面的数据是尿酸，连接蓝牙，结果就自动上传到手机了，还可以在小程序上随时随地看到数据。现在看这个数值有点高啊，不测一测是真不知道啊。算了，看着太馋了，明天再少吃点吧。开炫。把这鱼头干了。其实健康和美食啊，真的可以兼得。关键是要学会给身体踩刹车。你们平时吃高嘌呤食物会注意吗？下次我打算测测吃完王八后的数值变化。想看的话，记得在评论区给我一眼。拜拜。